让你们看一看，我是不是跟鹿角蘑有缘？哎呀，啊，这家伙，点了一块，我厉害吧？厉害厉害厉害！啊，你这叫鹿角蘑啊？看看我这么一大墩子，哎呀，这家挺嫩的，还我蹭上一墩子就顶你们一天菜。哦，叫这是啥？它叫鹿角蘑，也叫云朵蘑。哦，嗯，这蘑都这样吃的啊？我就怕底下有虫子，所以我不想周它。我叫哎，爸，你等着，这拍照片多少钱？哎，挺嫩，挺嫩。咱俩粉行吗？咱俩粉。哎呀，咱俩粉。哎呀，这家伙胖的还不容易，不好胖。在这儿。一二三，茄子。拿袋。啊，这有个大袋。这个袋够大吗？不，我这蘑菇回家分着吃，老漂亮。回去送给妈一朵蘑菇花，她帮碎。一二，哎呀，白瞎了，哎呀，真漂亮。你这都得削干净。行了，我今天收获够了。嗯，那你家孩子以后就叫红云朵。叫小鹿。小鹿。小鹿姐。这你就是汤三顿，他这一吃跟吃多了。是吧？谁要的？这几朵长得真好看，金灿灿的颜色。这蘑菇。哎呀，我给你打了，但是你踩吧它，你在这慢慢捡。你看，啊，哎呀，你请着捡了，蘑菇头，看。嗯，再回家炒个青椒干啥的啊？哎呀，真贵！哎呀，你刚从切一差不多哈？啊，别这边，你这边都湿了，别抓了，你搞这个呗？哎，那你录完搞，明天录完了。我看你手搞成啥样了吧？哎、好了，没事。哎呀妈呀，这个不搞、啊？哼，我就搞它搞出血来，也行啊。行，够大了。看看这密密麻麻的马粪包，这应该就是底下生长的那个菌丝哈。今晚给大家加个餐，马粪包一盘。这个小的时候你看看它，啊，跟个小鹌鹑蛋似的，它是可以吃的。等它长大了，它就变成了一味药材，应该是有止血的功效。它就是打开之后一股烟。你这画面好像贞子从井里爬出来了。好，哎呀妈，我们的蘑菇准备好了，你们的鸡预备好了没有？来，我给你整个高难度的。哎呀我天！你看，就这种的，就得留给我爸去踩。我姑娘真孝顺我呀，踩个蘑菇，连滚带爬。不过蘑菇倒挺好，看。看看这树根子底下都长蘑菇，这蘑菇挺干愣的呢。你看它挺好的呢，哎呀，虽然大一点，但是挺干爽，是不是？干爽，不错。哎呀，这背后跳板的，嗯，寻骨骼，白乎乎的。今天带的铁还没带上呢，刚进山嘛，好菜不怕晚。一般吃席不都是好菜在后边吗？后上吗？先上的都是那什么凉菜，凉菜是吧？大家都不要着急啊。这是老牙的蘑菇窝子。嗯。给你们一个鸡。哎呀，是这个，这真小呀。这全是我们留的。蘑菇牙子太小了，还是踩吧。他手里拿的全是真蘑啊，
这一大片全是。我告诉你，我家这以后就是个景点儿，没了。对手，哎，我真是上你家来见世面了，你见我那么多蘑，我真的太过瘾了。你等明天你再来看，明天我老妈也去。你等明年我上山，我也要过过瘾。就看着那手都痒痒，明年真的。但是这玩意儿就是不出数，踩得慢。想真没劲。我不管，关键我们踩了五六个点儿。多干净啊！你咋不看多干净呢？多干净啊！一会儿蘑菇拿走，鸡自理啊。鸡我们不管。这个行吗？放蘑菇嘞！啊、放那个，拿刚倒的锅里是不是好看？真的是，它就像多香的爷嘛，是不是好看？哎呀，好，你看有书来，来，就是有自信。你给你们卖苞米有自信，我采蘑菇有自信。没招，那这蘑菇就是好。大伙的蘑菇已经进锅了，小鸡准备好了没呀？准备好了。鸡都在院子里。不行的话，你们瞅瞅那边的鸡，你们相中哪个了？你点。好了，看了。点点赞吗？我要给你点赞，宝贝，看看能成功。我给你点赞啊！孩子在点赞。嗯。哎、必须黏，不光黏，它还甜，还香。你们都有秋天的第一杯奶茶，今天我带家里人去吃秋天的第一顿烧烤。哇，真好看！好亮那个天空。哎呦，我天哪！好漂亮啊！站的太美了，漂亮了啊！快截图，截图。送给大家伙美丽的火烧云。咱家最需要长肉的就还是我啊，是对啊，因为我太瘦了、一会儿我多吃点啊。我们也是好久都没去吃串了，这趁着今天刚好嘎嘎冷啊，然后我们赶紧去吃点、不长肉冬天怎么御寒呢？搁啥御寒呢？缺肉了。一会儿每次来都得看一下我们的这个价格。肉。认真写作业的小学生，我要一个蚕蛹，我要脆骨。对，自己带到。这老丫丫真的是跑山人呢。吃点串儿补充能量。明天好有力气采蘑菇。对呀、到别去了，太不像样了。我现在比较想吃冻白菜蘸酱。没啥要的。芝麻来一勺。对，吃辣和孜然的，就像我姐这样，能点儿。东北吃肉串必备小料碟，这是精髓。咱也小得一下了，给上当了。钱这也不少。来了。吃吧。好香。Yes。这是十个瘦肉，是大肉串的，对呀，比吃老牙手指头还粗。尽量啊，反正就是五个五花啊。好嘞，谢谢。这火真大，太香了。好久没撸串了吧？这么香啊？太香了。嗯，朋友们，一咬流油啊，爆汁儿啊！你看他在那馋我姐夫呢。你找我姐夫来，我安排，我也安排。再来一口解腻的小毛葱。哇塞，四个馒头片啊，一人一个。对。哎呀，没有了吧？有，落成小山了。这趁热吃，好香啊！你看。你知道我上山馋什么吗？我上山就馋烤馒头，就毛葱。嗯，好吃，就得烤这种大馒头才好吃，烤小馒头不好吃。这是我们的干豆腐卷儿，里面卷的啥葱来着？小葱还有香菜。我姐的面包片，这个碳水脑袋。我姐的烤饼，我姐的排骨。这么辛苦，你要大口的吃肉，大口的喝酒。哎，肉谁趁热吃啊？一口五花肉，那个肥肉过瘾不？满嘴爆汁。哎呦，大家伙看这俩人吃饭下不下饭吧？他俩吃可以当那个吃播，都能吃，都能。你看我俩谁能吃？你俩都能吃，你没瞅瞅，一个个金鼻子眼的，你再咬牙切齿一下。哎呀！
看你拿刀了。今天就多点了这几串，还行。脸大，肚子小。哎，吃的真好啊！这撑的都是溜圆溜圆的。好久没吃了，真香。成功整扣子已经系不上了。秋天第一顿烧烤，成功的给他们一人增肥二斤。我给大家伙学一下我姐啊，你们一天天别叫我吃饭，天天叫我吃完饭我要减肥，我不吃的。这是吃之前的状态，然后吃之后，哎呀，不行哈、啊，撑得直不起腰了，走不动道了，衣服都扣不上扣了。人家姐那是怕你减多了，吃不完还能打包，我就拼命吃，是吧？不能浪费粮食，浪费是可耻的，钱儿辛苦赚来的，买了就得吃。那撑得扶墙走也得吃。